交往后多等这个快3个小时，有没有话想说？谢谢关心，谢谢关心。右边。议员交往后多等这个快3个小时，有没有话想说？谢谢关心，谢谢关心。会不会觉得这时间有点浪费在这里？对，谢谢关心。议员，他今天被起诉，有什么话想对社会说的吗？谢谢关心。接下来会咨询市长吗？不好意思。